时候没听说过有工会，只是在2010年的时候，就是报纸那个连环跳楼的事件之后了，才听说他的厂里面是有工会。工人啊，去找那个工会了解，详细的问要什么工会法律的一些册子啊，详细的是很难要得到的。所以我们了解工会的话，只能自己通过网上去搜索资料，去了解一下工会是什么。是集团最重要的资产，我们坚决遵守国家法规及 EICC 相关的劳动保障要求，所有员工平均工资均高于当地最低工资标准，同时每年与集团工会签订集体谈判协议，使员工权益得到保障。我负责那个，是有这个集体劳动合同嘛，前年看他贴出来的集体劳动合同要我年底签的，就前期工资涨幅不低3%，但其实16年我们是前提没有担心的。我感觉你就是个工人嘛，那还能闹出什么大幺蛾子来？郭台铭势力那么强，你跟他斗也是鸡蛋碰石头，反正他都撑着。我又说了，你违反这个集体协商的不是有合同吗？你既然拿不出来的话，你违反劳动法的。他说我违反劳动法，你配告我去。派警抓我去，就这么嚣张。没有人相信工会是独立的，像主席之间都大家都承认是郭台铭的秘书，然后下面这些不跟部门的这种工会驻点的，这些又是各个部门的这人资或者管，这些是生产管理这些。我在富士康待了8年了，我从来没有感觉到工会那边给为我们员工做了什么。流水线的这样流，一台接一台的这样流，然后他就把这个要你签字的单换在这个机器一起，所以流到你面前，你把机器拿过来，顺便把这纸条签下字，然后又这样换了流，然后他有个前递员，就这样他会跟着这样走到县委，他就把这些人家签过的纸条全部收起来。县长、组长都在你旁边看，对，很多眼睛盯着你看你写的谁，而且投票的票上面。要写自己的姓名的，就实名投票，而不是匿名投票。工友投票的情况都是按照他的要求去投。大致的方向是这样的，工会小组的票基本上投给了生产的组长，会员代表的那个票基本上是投给了那个科长，还有一些是工会小组长的票是投给了县长，基本的县长、组长和科长，这三个级别的人了。如果你要是。没有按他的做，没有按他说的做的话，县长都会给你看小鞋了，就是你没有服从他的管理，就给你看小鞋了。大家很明白，一般县长说的啥就是啥，然后就要跟着去做。